住了。咋啦？这房子就卖50万，还送装修？对呀、啊，另外手续费我出，我再送你半年的物业费，家电啊、家具啊都是你的，拎包入住。那你这价格可比市场价低了10多万呢。这房子是不是出过啥事儿啊？一点事儿没有，我就跟你直说，我现在就是急用钱，你放心买。确定啊？确定。确定啊？啊，签合同。走。好了，就可以了。可以了。那好嘞，谢谢啊。没关系，慢走。啊，就刚装好。我孙子要上网课，把你的密码告诉我呗。刚搬过来，邻里关系还需要维护的。哎，密码是12345678900。哦，好好好，谢谢了啊。啊，没事没事，都邻居嘛。小伙子，我是你家隔壁的。啊，你好。是这样的啊，我儿媳妇她怀孕了。啊，那恭喜啊，我就刚搬过来。那孩子满月酒你叫我一下。你能不能把你家 WiFi 关了？因为它有辐射，对胎儿不好。哎呀，你听人家瞎说，哪有那事，不可能。我不管谣言不谣言，今天必须把它关了。那我要不关呢？不关。哎呀，干什么？你动我一下试试。我今天把话撂在这了，你按一次我讲一次。不是，这是我家的呀。你们有没有兄弟是来加入我们荣华富贵大家庭的吗？不是，我是楼下刚搬来的，你们这太吵了，我睡不了觉、啊、我们搞团建呢，你管得着吗？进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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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进我神经衰弱，你把我吵醒了。我对不起，我再也不扔了。你说啥？对不起，我再也不扔了。那就好，那就好啊。对不起，我再也不喝了。你说啥？对不起，我再也不喝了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终于知道这房子这么便宜是为啥了。这都什么邻居啊？都蹦一宿了，你们不睡觉啊？墙都裂了，怎么？谁呀、啊？又干什么？哎，你这个人怎么这样啊？怎么把 WiFi 绑了？我孙子要是考不上清华大学，你负责任吗？我不管。不是，你这么今天不抓上 WiFi， 我今天就不走了。不是，是隔壁老头把我家网线卸了。老人们老，让你按一次，你捡一次。那你捡我家东西，你还有理了是吧？就是你在吵，你在吵，我神经衰弱。不是，他俩跟我吵啊。我就听见。在场啊，你怎么听不见他俩了？都在这么哎，声音小点，扰民了。小子，想好了没有？要不要加入我们荣华富贵大家庭？你想发财了？那就今天做地盘，明天当老板。哥，你这房子我看了，挺好的，我很喜欢。但是这房子只卖45万，这么便宜，是不是有什么问题啊？老妹儿，你放100就行，这房子一点问题都没有。我实话跟你说了吧，我就是着急用钱。那行，签。签。咻咻咻咻咻，短。陈翔6点半。